Meow, meow, Thailand. Welcome to my channel. Please subscribe. All the channel we do it very good. And remember, subscribe if you like the channel. If you want to buy this, if you want to have the book, you can pay.Money. 尿尿太郎，我是尿尿太郎。我每次在尿尿前或尿尿后，内裤都会不小心沾到几滴尿，然后我就会被妈妈骂。但是我觉得应该也还好吧，只有沾到一点点而已。如果再穿上裤子的话，就完全看不出来了。而且我知道这个一下子就干了，万一妈妈发现的话又要被骂了，不如在尿尿干掉前先溜出去玩吧。如果大家只看我的外表，应该都不知道我沾到尿了吧，应该也有别人跟我一样因为不小心沾到尿而烦恼吧。Hello, 叔叔，咦，叫我吗？叔叔，其实你的内裤也会沾到尿吧？请把裤子脱下来，让我看你的内裤。小朋友，你在说什么呢？真不礼貌。叔叔生气地走掉了。叔叔不敢给我看内裤，可见他一定也有沾到尿。虽然大家都默默地穿裤子遮住，但我知道跟我一样的人一定到处都是。啊，那个小朋友表情看起来好像很伤脑筋的样子，该不会他也沾到尿了吧？嘿，请问你是不是沾到尿了呢？不，才不是呢，因为我衣服上的这个东西刺刺的，所以我觉得很不舒服。原来如此，是我搞错了。啊，那个小朋友看起来好像很烦恼的样子。Hello, 你也不小心沾到尿了吧？我才没有呢，我一直拉，一直拉我的袜子，但它还是一直往下掉，害我心情很差呢。是这样哦。啊，就是你，你沾到尿了吧？才不是呢，是菠菜卡在我的牙齿缝里，弄不出来了。喂，是你吗？你刚才沾到尿了吧？不是那样啦，是我刚刚穿了外套以后，里面衣服的袖子就缩在一起了。啊，是这样呀，我懂，我懂。是你，一定就是你，你刚刚沾到尿了，对不对？我才没有呢，我的鼻屎卡在鼻孔里面，我挖不出来呀。哼啊哼啊，原来是这样啊。虽然从外表上看不出来，但是似乎每个人都有一些只有自己才知道的烦恼呢。有没有谁的困扰跟我一样呢？好像有，又好像没有啊。其实我有一个好伙伴，他的名字叫尿多多太郎。我常常跟尿多多太郎一起玩，尿多多太郎总是非常了解我的心情。反正你又不是故意的。是呀是呀。但是尿多多太郎搬家了，他搬到很远的地方，我的好伙伴不在，让我觉得很孤单。现在只剩我一个人会沾到尿了。这片天空这么蓝，
我的内裤却沾到一滴尿。这片海洋那么大，我的内裤却沾到一滴尿。内裤干了吗？还是还有一点点湿湿的？摇呀摇，摇呀摇，摇到外婆桥。太棒了，已经干了，我回来喽。哎呀，我想尿尿，我想尿尿。嘘，嘘，计划成功了。咦？啊，又湿了。尿尿太郎，你怎么了？哎，啊，爷爷，我到底是什么时候才不会把内裤沾到尿呢？啊，哈哈哈哈，没关系没关系，反正只沾到一点点而已，穿了裤子就看不出来了，而且过一下子马上就干了。爷爷再告诉你一个秘密哦，其实爷爷我呀也会沾到尿哦。咦，真的吗？爷爷也是尿尿太郎吗？Channel is good and